好嘞，看到这起警民纠纷，这是日前下午呢，在台南一名律师他开车时候疑似因为闯红灯遭到警方拦停，但是他拒绝签收红灯，要求警方用邮寄的，因此和开单女警起了冲突。这女警事后请求同事前往现场来支援，但是律师指控认为自己遭到包围，警方执法过当。那个路口闯红灯啊，你路口就红灯了，你还闯过来？一名律师在路口涉嫌闯红灯，被民警拦检开单，要求签收，但律师拒绝当场签收，双方就在路边起了争执。我有点该签收吗？可以不用，可以不用。不用 OK， 那你拒签拒收了哈。啊，你把手叫我换了。我袂叫你啊。啊，袂变啦。啊，你即马就收啊，无我就来你取拒签拒收呢俩。啊，拒签拒收钱啦。啊，你就不要涉装红灯啦、啊，但是你还是要缴啊。双方僵持不下，这名女警随后请同事前来支援，但一共来了三台车，六名员警。这名律师质疑员警包围他，还拿起手机搜证。我就讲你几样，你随便给我包围是没有了。没有了，没人给你包围啊！你也请你去啊，对吧？男律师被员警依照闯红灯为由拦停，但是他先是要求警方出示他违规的证据，接着又拒绝签收，要求女警将举发单寄给他。后来女警看这名律师不愿意配合，只好请同事来帮忙。没有想到这名律师指控员警疑似执法过当，涉及强制罪。我不确定我有闯红灯无，我爱看监视器的，是不是你甲单寄给我？至于讲啊，你若不爱寄给我，啊，我若要开，我若要去缴钱，是咪哪缴？三部警车来，啊，六个人就下来，我围起来。考量女警自身执勤安全，遂请求线上警力支援，支援警力致使均在一旁警戒，未有任何不法行为。而根据违反道交管理事件统一裁罚基准及处理细则，违规遭到当场举发，将会登记驾驶人的资料交由对方签收。如果驾驶拒绝签章，仍然会将红单交给对方。如果驾驶拒绝收受，将告知到案时间以及相关内容，视为驾驶已收受。据说也没有说不可以，但是建议民众不要能被卡到妨碍公务等等的纷争。女警认为应该要当场将罚单交给违规的律师，但是这名律师不想签收，双方才会起了冲突。虽然依据规定拒绝签收并没有违规，但是这名律师拒绝签收罚单可能会有妨碍公务的疑虑。记者苏婷、姚文华台南报道。